北京海淀富润家园社区临近高校，有来自28个不同国家地区的几十名外籍人员在这里居住。3月初，为了方便和外籍居民沟通，社区开始招募外籍志愿者。尼日尔小伙阿里是其中一员。每周一、二、五是他上岗的日子。4月17日下午，记者见到他时，他正在给来自美国的一家四口翻译讲解从外地回到北京进入社区需要完成的手续。对了，他刚才还问了一个问题，就是说万一家里有垃圾什么的，可以开门想把垃圾放到那边。9点10点，就晚上9、10点钟没人的时候，可以扔到楼道里，不是有垃圾桶吗？是可以扔到那儿的。In the night, from 10 to 10 after 9, you guys can just pick up the trash. Thank you. We had a question. 对，就是人少的时候，他因为他在每一个楼层有垃圾桶，所以 just real quick and go back in. Yeah, we have a big family. We're like, it's gonna be Thank you. 虽然不懂汉语，但有了阿里的帮助，他们很快就办完手续进入小区。Bye bye. 阿里来到中国已经有11年，目前在北京工作。他也是社区招募的第一批外籍志愿者之一。无论是测体温还是送快递，都驾轻就熟。谈及成为志愿者的原因，他说：“因为自己有能力去帮助别人，希望为社区贡献一份力量。”我们这就是把快递先给他搁在门边，然后到时候就在微信可以给他留言，说你的快递到了。这样必须要就是要有距离。就是我们有语言优势，你看我会法语、英语和中文，然后当时就一提到这个局，我就觉得还是其实可以帮忙。国家发布的一些信息，虽然就是已经翻译成外文，但是你拿着，然后面对面跟他叫沟通，然后解释，他就有一种安心感。这个社区等于是我们的家嘛，就是你是为你住的地方做出自己的一个小贡献。成为志愿者一段时间以来，阿里对中国的防疫工作也有了更深的了解。他表示，亲身经历了疫情在中国的各个阶段，感触最大的是中国为疫情防控做了大量工作，并且这些措施也都很有成效。我们接触过这个疫情开始爆发，还有就是国家采取的这个防控措施的每一个阶段啊，就像比如说那些公共场所开始被封闭了，或者就是超市内开始测体温，社区开始做一些那个出入证什么的，就是这个每一步啊，我们都是接触过。所以说我们的感受啊，就是这个工作做的是非常好，国家还是做出了很大很大的工作。对，这也为老百姓说出这个怎么去保护自己的，就是说提供了各方面的信息。当下世界上很多国家都受到了新冠病毒的威胁，阿里的祖国尼日尔也采取了封闭机场、禁止人员聚集等措施。阿里也经常和家里联系，把在中国了解到的防疫知识分享给自己的亲戚朋友。我记得我那时候还给我妹妹写了一份那个说一文章啊，就是说一步一步你怎么去做，就是说你去外边最好保持距离，戴口罩，然后回家要好好洗洗手啊，这些都如何都是要消消毒啊什么这些，跟每一个阶段就是我们在这儿所做的，就跟他说要好，就跟大家说一下啊，就这么去做可能就更有效。在阿里的带动下，也有更多的外籍居民加入到志愿者的行列中来，现在该社区的外籍志愿者已经有7人。这些外籍志愿者呢，他们特别的负责任，他们主动的参与值守、测量体温，然后会那个把政策自己就会解读，用他们的方式去在他们中间进行宣传。在以往的时候呢，这些碰到不会说中国话的这些外国人呢，我们需要跟他交流的时候就特别费劲，需要用英语的翻译软件进行和他们沟通。有了这些外籍志愿者以后呢，沟通起来也顺畅多了。